大家好，欢迎观看北风网项目培训视频教程。本节课呢为第30讲，网上书店系统的这个数据库的这个设计这块的内容。那我们首先回顾一下上节课的一个内容。在上一节课中呢，我们讲了这个系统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描述，然后呢，我们为这个系统做了一个简单的一个概要设计。那么呢，这个呢是上节课的一个知识点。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本节课我们需要学习的东西是哪些呢？好，本节课呢我们只有一个目标，那就是系统的这个数据库的一个设计。因为这个系统呢，我们这儿只是做一个简单的一个范例，所以呢是比较简单的一个小型系统。这其中呢可能包含的表呢是会小于10个。这样呢我们可以模拟一下简单的一个购物系统是由哪几部分构成的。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数据库。在这里呢我们分为一个前台一个后台。在后台呢我们主要有几大表。第一个呢是一个角色表，还有一个角色用户角色关系，还有用户信息表。这3个表呢主要是进行后台的一个权限验证的。这里呢这个用户角色关系表是采用多对多的一个关系。在这儿呢我们觉得呢可以用简单一点的关系来实现也行。这个呢看我们在后期的一个项目中的一个具体需求来进行一个具体的一个分析。那我们再看前台的有哪些表呢？前台呢首先是登录和注册，这块呢就是有一个会员信息表。这个呢就是如果要购物购书之类的东西，那么你就必须要登录这个系统进行一个用户的一个认证。那么这个呢是登录进去之后呢，我们看一下普遍的一个商城，我们都能够发现，首先进去呢是一个商品的一个详情页，这里面呢就会有这个书籍的一个栏目和书籍的一个信息。这呢就是这2个表，一个是书籍栏目表，一个是书籍信息表。这2个表呢构成了我们的这样主要的一个书籍这样一个信息。那么作为一个用户购书的话，我们还可能需要有这个购物车订单和这个订单明细。那么其他的表就算是其他的一个扩展表了，就是后面的设计了。那么这节课呢我们就把这几个表给简单的完成出来。如果后面可能还会根据这个需求的一个深入而产生一定的变化，但是基础肯定是这几个表。好，那我们接下来直接展示一下这几个表有哪些字段，如何来进行这样一个相互的一个关联。好，我们看一下，我们打开这个 Polyzen 这个工具，呢是专门用来做这个数据建模的。好，我们看一下，在上一节课中呢，我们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们还添加了几个表。好，我们把这几个表给优化一下。首先呢是这个用户信息表，我们对应一下会员信息表。好，会员信息表。这个会员呢，我们可以参考一下其他的网站的一些注册。这呢，淘宝就是比较一个主要的。我们看一下这个登录。这个我说好，你看这个注册，看一下，只需要一个会员名一个密码，然后就可以注册了。所以说我们在设计的时候，我们只需要设计这个用户名这个昵称还有密码，
就可以，然后就行了。然后后面2个呢，就是我们其他相关联的一个属性。这个呢是会员信息表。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一个商城的首页，那肯定会有这样一些很多的一个类目。看一下，这里有很多的一些类目。那么这儿呢，我们就要设计这样一个商品类目表。这儿呢，我们用 category 商品类目表。这里面呢，肯定就是一个类目 ID CAT ID， 当然是负极 CAT name 这样的几个东西。那么这个类目呢，是具有这样一个属性关系的。一般在设计类目的时候，我们可能会考虑到使用这个代码，这个呢叫 SQU 代码，我们这儿直接写一下。这个如果大家做过有了解过这个淘宝 API 的话，就是非常明白的。好，这个呢是商品的一个类目表，我们看一下还有哪些。作为这个数据的一个类目表之后呢，我们还会有这样一个信息表。看一下，除了这个之后，我们还会有这样一个书籍的一个信息。书籍信息表，这里面就包含这个发布书籍的这样一个信息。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命名为这样一个产品表。这里呢就有一个书籍 ID， 当然这儿呢我们直接用 PID， 我们让它为组件，自增的一个组件。这个呢是书籍 ID。那么除了书籍，作为一个书籍的，它肯定会有一个类目，那么我们就会将这个类目信息给加注在这个商品这个里面。所以说呢，我们就会有一个类目 ID。这个呢和这个类目 ID 要进行一个对应关系。所以说呢，我们用这个 CAT ID。作为一个书籍的话，肯定我们还会有相关的这样一个书籍的一个名称，就是产品名称。我们这儿呢就用产品，不用书籍，产品名称 P name。当然，产品名称的话，我们就肯定有长一点。这儿呢，我们可以效仿一下这样一个，随便在这边选一个产品，我们随便点一个，进去看一下它有哪些属性。看一下有价格、有数量，还有月销量这些属性。这儿呢，我们就会把这样一个，当然还会有这样一个尺码这些东西，这些东西是这个衣服特有的。那么接着呢，还有这样一个参数，就是这些参数可以总结为它的这样一个产品描述。产品描述。对于描述的话，我们肯定
要大一点，因为这个东西可能会很多。接着呢就是一个价格，这个产品的价格的话，应该怎么来计算呢？应该怎么来写呢 ？price 是用价格，价格肯定是这样一个 money。好，现有数量，这个呢肯定就是总数量、总量。数量的话，我们肯定是用这个硬体类型的。看一下我们还有哪些信息需要。这个我们可以用一个比较类似的一个网站去看，我们去当当来看这样一个书籍的一个信息。看一下图书。这里我们直接用管理吧。看一下这里，我们点一个书给看一下，有哪些属性。首先是这个书的一个名称，然后是编号。那么针对这个商品编号，我们这儿呢肯定同样也需要产生一个商品的这样一个编号，所以说我们在这儿就需要有一个产品编号，需要为1，但不是主件。我们用这样的一个产品编号，再来看一下，这里有一个价格和折扣，这个地方我们这儿就不再涉及这样一块功能。其他的就是书籍的一个相关信息，这个书籍的这个作者、出版社、出版时间这些信息，这些信息的话，我们可以作为一个附加值来录入，而不需要直接在这个里面去。那么我们在这儿呢，可以加一个特色。好，我们先把这个书籍表再加一个表，什么？书籍描述信息表。我用这样来写这样一个表。这个表呢，我们首先是这样一个 ID 组件，这儿呢我们就用 PID 就可以了。当然，这种肯定是要作为组件来使用的。这个呢是我们的这个第一个步。那么第二步的话，我们就需要进行什么呢？进行这样一个产品。既然我们要和这个书籍相关，那么我们就需要和这个产品编号。这个和产品编号呢，本身来说是没有实际的这样一个关系，所以说我们在这儿呢，我们不需要和任何东西进行一个关联。那我们需要的东西呢是在哪儿？是哪些字段呢？一个是作者、出版社、出版时间，这样一个作者、出版社、出版时间。接着看一下
还有什么呢？版次、页数、字数，还有 ISBN 这样一个特别的属性，这是针对书籍相关的一个特殊的一些属性。什么属性啊？忘了一点，看一下，版次、页数。版次、页数，除了就是这个字数和这个 ISBN。这个呢是书籍的一个唯一编码。那么这儿呢我们就写一下，作者肯定是这样的，出版社哈伯尼西。版次。这个版次呢，我们这儿就不太确定，我们就用字符串来存。页数呢，我们肯定就是 page count。页数我们肯定用这样一个 word count 字数。ISBN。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相关的。那么在这个书籍信息表中，我们就可能会需要这样的一个什么呢？这样一个书籍描述 ID。这个呢对应的这个字段是什么呢？这对应的字段是这个 PID。当然这可有可无，如果没有的话就查不出这样的一个描述出来，那么就是为空的这样一个描述。好，现在呢是这个书籍的一个信息已经完成了，我们再来看一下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一个订单的一个明细，还有订单信息，还有购物车这3块。接着我们来看，还有3个表，我们先出3个购物车信息表。我们看一下这个名字叫什么？购物车。针对购物车的话，我们首先还是要先把这个组件给设计上去。想一想，我们购物车的话，我们肯定需要和这个用户进行一个关联，那我们这儿呢，肯定就需要有一个会员 ID。这儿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叫什么，怎么写的？这里我们改一下，改成 AID， 因为我们这个是这样。这样呢，我们这个购物车就会属于这样一个用户。这里面呢，其实我们这个购物车里面装的呢是这个属于这个用户的所有的这个
购物的这样一个信息，所以说我们这儿我们会和这个产品进行一个关联。我们需要知道是买的什么产品，然后呢，我们需要这个在购物车中我们需要显示的呢有这个产品的价格，这个呢我们可以通过年表的查询来实现。我们这儿呢就不在这儿来做这样一个查询。除了产品相关联的话，我们还需要了解这个是否可用，还有这个购买的一个数量。所以说我们这儿有一个产品数量。除了数量之后的话，当然这几个肯定是必然的。这个价格我们可以查，数量我们就不在这儿查。那么我们还需要有几个标志，这样一个状态值的这样一个一些属性，是否有效，是否存在于购物车，is in cart。这个呢，我们用 bit 这样一个非空，这儿呢我们就会判断它是否是存在于这样一个购物车里面。那么我们可以通过这样一个会员 ID 的话和这个是否存在，那我们就能够进行这样一个购物车的一个查询。那么这个呢是简单的一个购物车的一个数据表。除了购物车的话，我们还有这个订单。订单信息表。首先肯定是订单 ID， 这个肯定必然的。针对这样一个订单的话，我们除了订单 ID 之后，我们还需要和这个用户进行一个关联，这个订单是属于哪个用户的。那么这个呢，肯定我们要设计上去，所以说这里就有一个 AID 和这个用户进行一个关联。其他的话，我们还需要有这样一个创建订单的一个时间，订单创建时间。除了这个订单的时间之外的话，我们还需要哪些东西呢？我们想想，假如我们订了一个订单之后，我们有创建了这个订单，有这个订单的时间，有这个订单的一些属性之后，我们还需要有这个订单总价。除了总价之外，我们肯定还有这个订单状态。这里呢，我们可以直接用这个中文来做状态的值。那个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订单表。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后的一个什么订单明细表。订单明细表，这里呢我们用的这个名字是什么？是 line item。订单明细表。
这里面呢，我们除了这个订单的话，我们肯定还需要关联这个订单 ID， 因为这样一个明细它是属于某一个订单的，删除订单之后，那么这个明细就已经是无效的了。那么呢，这个是这块的一个内容。除了订单的一个明细的话，我们还和这个购物车比较类似，我们还会有什么呢？在这个订单之下，我们还会有这样一个产品的一个 ID， 我们买的是哪一款产品，所以这儿呢要体现出来，就是哪一款书籍我们需要体现出来，然后我们这个购买数量是多少？除了这一块的话，我们还有什么呢？这里呢，我们就不存在这个是否增加删除这样的一个标记了。我们看一下这几个表，作为前台的几个表的话，我们需要怎么做这样一个关联呢？我们想一下。当然，这作为一个商品，这个书籍，我们肯定会认定它首先是属于一个类别的，所以说呢，我们又用这样一个外件关系来让它放在一起，看一下。我们首先这样一个书籍有一个类目，那么接下来呢，这个书籍的一个描述的话，可有可无，但是我们在这个地方至少要为每一个书籍，如果没有查到描述的话，我们要为它绑定一个描述信息。除了这个书籍信息表的话，我们还会有这样一个购物车的一个信息表。这块的话，我们有这个订单，作为一个购物车的话，它肯定是和这个书籍信息表相关联的，所以说它会这个为关联。订单的话，它也会与这样一个订单，它会与这个用户做这样一个关联。订单是属于用户，而且这个订单明细的话，它第一要关联这个，然后还要关联这一个，所以说呢，这个呢，购物车也和这个人有关。好，那么大概的关系就是这样，我们可以让它小一点，然后把这个关系给理清楚。看一下，就大概就这些关系。那么这个呢，就是这边的6个表加一个扩展的一个表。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前台所需要的一些数据表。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后台有哪些表要创建呢？后台的表就比较简单，一个是管理员的一个账号，这些之类的一些表有3个，我们这儿简单写一下就行了。这个呢就是管理员信息表，就相当于可以说是这样一个用户表，管理员 ID、user ID。作为管理员这一块的话，我们还是用简单的一个设计来处理。首先是这个一个账号，接着呢是这样一个密码，然后呢是我们这样一个最后登录时间。我们再记录一点，就是登录次数。账号的话，我们肯定用 username。
这样一个简单的一个用户管理员表就创建好了。除了管理员信息的话，我们还会有什么表呢？除了管理员信息表的话，我们还有这样一个用户角色表，就是用户角色表。这里呢，我们用的字短是这个 roles 角色。好，除了角色 ID 的话，肯定就是这样一个角色名称，角色名称，然后呢是角色描述，这样就足够了。角色很简单的一个小表。这呢就是一个用户角色关联表 ，user role 关联 ID。除了这个关联 ID 的话，我们还需要哪些呢？这里面作为一个关联表，我们这个关联 ID 是可有可无，但是最好在这儿呢还是做一个组件来使用。其他的就是和这个角色相关的一个，可以先用用户吧，用户相关的一个用户 ID， 这个呢和用户进行一个关联。接着呢还有这个角色 ID。这个呢和这个角色进行一个关联，我们看一下这个角色表。那么这个一对应关系的话，肯定是必填的，所以说这个必选。这个呢，希望大家下去要熟悉掌握通过这样一个 Polyzoner 来进行数据库建模这样一个功能。好，这儿呢，我们再来拖一下这个外键关系。这个呢，由于这个角色关联表它是依赖于这两个表的，所以说我们直接依赖一下就可以了，作为一个中间表来使用。那么看一下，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最基本的第一版本的一个表的一个设计。我们可以这儿改个名字。这儿呢，我们用为 1.0 命名，说明它是最原始的一个版本。由于是这样一个构书的这样一个系统，那我们在这里面呢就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个设计的是外键关系这一块的一个设计。在数据这样一个购物的一个系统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个功能是这样一个事务的一个处理。比如说我们如果要购书的时候，我们对于多人访问的时候，我们不可能我们一定不能出现这种情况，就是说，比如说这个货物数量为100，但是我们卖出了150，这种情况是不允许出现的。这儿呢就一定要求我们这儿用事务的方式将这个数据库将这个数据插入给处理好。那么在数据库设计上的话，我们就需要较多的使用这个外键来进行一定的一个约束，防止我们出现这样一个脏数据这样一个情况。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些表。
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在这个如何来生成的数据库呢？我们这样可以这样的做一个生成。好，我们选择一个数据库，这儿有一个生成数据，我们可以用简单这样一个预览来实现。看一下，这是创建表结构的。看一下，我们从这儿可以看到，在这个 account 这个表里面，我们并没有设置它的这样一个自增这样一个属性，所以说我们看一下，写好之后，我们正在做这样一个检查。identity 没勾选，然后1等于1是有的。好，同样我们还是要来检查这些表。好，组件自增这些字段都没问题。好，这里也是没问题的。看一下这个类目表，我们这儿也同样是没有自增，这个表我们记录一下类目表。好，其他的表就是这些一些外键关系，我们就不再去处理。所以说这个类目表我们还需要进行这样一个处理。由于这个呢是可以代替数据库文档的，可以代替数据库文档，所以说我们一定要进行这样的一个版本控制。这个呢由于可以影响我们后面的一个项目的一个进展。好，看一下，这个呢就是我们设计的这样一个基础的数据表。那我们今天就把这儿导入到数据库中去，我们采用这个数据库优先的一个方式来做。好，好，这里呢我们创建一个数据库，是什么名字呢？ShaftDB。下部呢不能体现这个意思，我们用书店 bookstore db。好，这个名字好。好，创建好之后，我们新建查询，然后这儿呢，我们可以直接将这个语句执行一次就行了。好，命令已成功完成。这儿呢，我们可以查看一下表结构，当然，我们可以把这个建表语句给存起来。Create database。好，这个我们看一下，这个有一个智能体，这个呢是一个工具的一个功能。好，我们看一下，我们可以通过一些语句来查询这样的一个表 ，sys tables， 这样呢就能够查到我们所有的这样一个表。然后 type u 呢就表示是，看一下这里有个 type， 这个 type desc type 描述，那么这个呢就是一个用户表，用户创建的表，可以这样去理解。然后这是创建日期，最后更新的一个日期。看一下很多一些，这个呢叫数据的表的一个元数据，这可以这样去理解。创建好之后，我们可以看得到，在我们的这样一个数据库中没有一个管理员账户。那么这儿如何去处理呢？
这呢，由于我们现在还暂时未确定这样一个加密的这样一个算法，所以说我们这儿呢是可以先不慌着去处理的。假如我们要更改的时候，我们看一下，比如这个订单明细，我们这个用户表，我们可以就到时候直接用这样由于我们只用这个50个长度，所以说我们直接可以用这样一个 MD5 进行一个处理后，进行一个简单的一个混淆加密。这样的话，就算别人拿到密码，也不一定能够反向破解出来。那么这个呢，涉及到数据库的一个这样一个数据的一个安全，我们就在下节课需要用到的时候再来做这样一个处理。